一群人卡在高空中，冷汗直冒，全是因这场暴雨下得太突然。Este inconveniente, la atracción volvió a operar poco después, según el comunicado del parque. 惊悚画面发生在墨西哥一座游乐园，这群游客搭上离地74公尺高，相当于25层楼高的游乐设施，不料暴雨来袭，游乐设施紧急停止，园方却没有先把游客放下来，而是让他们在高空中任由风雨拍打，感觉犹如生死一线间，命在旦夕。换个角度，还能看见游客座椅被狂风吹得左右摇晃，被困游客吓得放声尖叫。历经10分钟高空暴雨恐怖体验，才被安全疏散。但近期不止墨西哥碰上怪天气。We thought it was definitely a must to get these fans for today. 美国中西部遭受热浪袭击，民众除了感受高湿度环境，体感温度更一度超过摄氏40度。Make sure to bring his water, his shorts, so hopefully he has a good day. 天气真的太热，密西根州多间学校宣布停课或是提早放学，因为当地已连续多日温度达到38度，中西部热得发烫，西岸山区却出现暴风雪。Wow, can you believe it's snowing? 来自阿拉斯加湾的异常寒冷风暴，让西岸山区提早下起8月雪。加州北部标高4000多公尺的沙斯塔山，在风暴过后变成白雪世界，同时也导致其他地区降下暴雨。阿拉斯加多栋民宅被土石流冲毁，大峡谷国家公园也发生爆洪。极端天气席卷美洲，各地天气大乱，也让民众持续感受冰火两重天。30新闻综合报道。